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呢又回到鹿特丹了啊，看一下，这是鹿特丹的火车站。现在呢，我准备去小孩堤防。去小孩堤防呢，得坐轮船，我得先坐一个电车到那个码头，然后坐轮船。而且我这个卡呀，就是这个日卡是可以坐这个的，坐这个轮船的。整个一天都可以薅羊毛。如果不用这个日卡的话，坐这个轮船啊。就往返大概是10欧元左右吧，所以还是买这个日卡方便了。这个日卡加上去一趟海牙，往返海牙，如果不用日卡的话，往返海牙就得8欧元，然后再加上这个轮船，坐这个轮船10欧元，也是8欧元，还是买这个卡方便便宜。行，现在我就准备先去坐这个电车，然后。再去码头坐轮船。OK，let's go。在这里坐电车，坐7号线电车。我看一下是不是这个呀？是这个也没有啊，这个是8号线，不是。我得坐7号线。我看一下是哪边呢？应该是这个，我看到写了7了。还有125呢，在这边的7，还有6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7号线来了，7号电车，这个了。就这里吧。今天我们先坐在这个电车上看一下鹿特丹的市区，然后等明天我们再来一次 city walking。这电车沿线真的很不错。然后这里是个大型商场。这座城市在2战时期呢，基本上被德国给摧毁了，所以你这里能看到的建筑啊，大多数都是后来新建的。就是很早以前的老建筑，能够保存下来的非常非常少，一般都是在偏远地区，市中心的基本上都是新建的。你看这全都是新楼，那你看看这个全都是新建的大楼。所以来这鹿特丹，你会发现这边的新建筑非常多，就是传统建筑非常少。即使有传统建筑，很多都是2战后建的。青春的公车越过荒野和山坡，追逐少年的梦想，做最自由的光。理想的模样，身着朴素的衣裳，翻过城门与高墙，走最自由那一趟。这个车呢是直接到码头，然后到码头之后呢，就可以坐船了。下一站就是了。刷一下卡。OK， 这就到码头了。我要去坐21号船。在这里吧，对不对？这个也要摁一下。然后21号船，我看看在哪里坐呀？好像是这边哦。看看是不是这里，我也不确定呢。啊，那上面写了21号，下一趟还有5分钟，就这个了。这里呢是一个天鹅大桥，明天我会带大家到这个桥上去看一下。这个 ferry 21号 ferry 还有4分钟。赶紧过去，这时间赶得正好啊！
今天的行程还算蛮好的呢，蛮幸运的。看看这个河，漂亮吧？现在我们去小海堤防上船。哦，哇，好空啊！这是不是可以上面去？坐这边吧。哇，这驾驶室哦，我坐的是最前面。忘记说了，就上船的时候啊，它有一个机器，就是刷卡的机器，我忘记拍了，就跟那个地铁站的那个机器差不多，你就是刷一下就可以了。但是你也不用担心，你到这里之后呢，是外面有工作人员，他会提醒你刷卡。如果你没有刷卡上了船也没有关系，因为等下有那工作人员会查票。如果你没刷卡的话，他到时候他会拿个机器让你刷，这个就没关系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这一点，这个比较人性化。你们也可以坐这种水上 taxi 啊，这个开的会比较快，然后人也比较少，可能会体验感会不一样。你看他们很多老外就坐这个。OK， 现在我们出发了，出发去小海堤防。哇，这个船好大呀！啊，你看那个 taxi 就很快了。哇，你看这个桥好漂亮啊！因为这个桥的外形呢像天鹅，所以别人叫天鹅桥。看看，是不是很漂亮？这些现代化的建筑啊都很不错呀，看着都挺漂亮的。这条河呢叫新马斯河，是瓦尔河的一条分支。但是呢，它是流经鹿特丹的市区，然后一直通向就是海边。你看一下河两岸的风景，这边的建筑，这些建筑基本上都是战后修的。这些虽然是传统建筑啊，但是他们的建设时间非常短，也都是在2战之后。那些就是更现代的了。整个两岸的风景非常漂亮，看看是不是很不错？哦，这还有带自行车，看一下这外面的风景。哇，这个船大呀！他们还可以在那个上面呢，那个更好。感觉这个船比我们的船好多了，但是应该会很贵。OK， 马上到小海堤防了，就这里了。现在在停靠码头，那现在在停船了，在这里停。人家回去就在这里坐船。就是这个刷卡的地方，啊，往这走。这里就是小海堤防，看看这个环境，漂亮吧？哦，这里好多羊啊！这里就是小海堤防了，看看漂亮吧？看看这环境，哇，这个是什么呀？
进水的吧？我要是人被这个卷一下，那还得了？这个小海堤防啊，它其实是鹿特丹南部的一个小村庄。这个村庄呢，拥有19座18世纪末到19世纪初的那个风车，每个风车都不一样啊，非常的漂亮，所以呢被列入了世界文化遗产。然后这个地方就非常有人气了，来鹿特丹旅游啊，都会来这个小海堤防转一圈。因为这里的环境非常好嘛，这个地方呢是免费的，但是呢，如果你要进这个风车就要买票了。这里是购票的中心，可以在这里买票。那这里有地图，你看看这些风车是不是很漂亮？69座18世纪末到19世纪初的风车，非常的漂亮。可以等一下我带大家转一圈。然后这些博物馆啊，它都是要门票的。如果不看博物馆，就看这外面的是不要钱的。所以呢，我只带大家看一下这外面的。如果你们想看里面的话，就得自己买门票进去了。那看这个就是博物馆了，这个就是需要门票了。你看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些咖啡馆啊，都分布在这外面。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地图。现在我们沿着这个堤防一直往前走，这里面也有咖啡馆，还有那个卫生间。看一下这里，看看这里的环境多好，还有这旁边的，它这个小海堤防啊，它也是沿河而建的。你看这些风车都是沿河而建的。哦，哇，这个照片好酷啊！看看这里，站在这个地方，以这里为背景拍照，是不是很不错？然后还有这条路哦，那边全是风车。我们走到前面有风车的地方去拍照，非常非常棒。看看，我觉得这个地方特别适合拍照，适合各种凹造型，因为环境好呀，还有这种漂亮的风车。看看，这里还有一个码头呢。这走不过去了。看看，然后这里还有很多芦苇。你这个芦苇，在这个芦苇丛中拍照也不错。看这里，看看这里，在这个芦苇丛中拍照也挺好的。看看这些风车，每一个风车都不一样，非常的漂亮。这些风车呢，在古代的作用啊是水利灌溉用的，跟现在发电的那种风车是不一样的。这也是荷兰人的智慧结晶呢。总共有19座，都是从18世纪末到19世纪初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小码头，站在这里拍这个风车，以这个风车为背景，站在这里拍照，怎么拍都很不错，看看是不是？这个风车呢是可以进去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博物馆嘛。看一下，它这里面有一些关于这个博物馆的介绍，然后你们想进去的话就可以进去。但有一些是不能进去的，比如说那个就不能进去，那个并没有改造成博物馆。这两边的风车还是比较多的。我觉得这个最有特色了，它被白布包起来了。哦，这里好啊，这里有个芦苇荡，我们走到这中间来。哇哦，这里好多粑粑呀！这里不错，我们沿着这个芦苇荡走到前面去，看看这芦苇荡是不是很不错？那边就有骑行的人了。Hello。
那你看看这里，我觉得它这个道路啊，真的比外面的道路还要好，因为它是在河中间的一条小道，然后两边都是芦苇荡，我们走在芦苇荡中间，然后它这个地也是很有意思啊，它铺了很多那种碎的木头，就走在这上面，就是感觉像那个有弹簧一样那种，走在上面那种感觉，这个挺好的。这个村子呢，它也是最大的风车村之一。因为在河南有很多这种风车村，这个风车村呢保存的是相对完整的了。这个风车主要的作用呢，就在水利方面的，比如灌溉呀，还有一些洪水的时候，它对于排水会有帮助。反正是水利系统方面的。这里还有船呢，这边还可以坐船哦。看看，走到这尽头来了，看看。站在这里，这里有1个风车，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，这就有6个风车了。放大看一下，看看。然后我们现在走出去，站在这里看一下这条河，然后这边，不错吧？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桥呢，我们走到桥上去。就是刚刚骑行的那条路了。这个桥不错，拍照挺好。看看，是不是很不错？然后站在这个桥上可以拍到这两岸的风车，看这么多风车。然后走过这里，这边就是农场，看看好多羊啊！哇哦，看看这里好多羊啊，这么多羊。这些羊的头都是黑色的呢。啊，那里全都是鹅，那么多鹅，怪不得。好，那边也都是密密麻麻，你看一下，看到了吧？这么多鹅，哇哦，怪不得拉那么多粑粑。然后这边是羊，哇，真的好舒服呀，这个地方。最重要的是这个地方还是免费的，你只要不去参观那个博物馆，随便怎么逛都是免费的。自然环境好，天然风光漂亮，保存的真的非常棒。这还有鸭呢，估计粑粑是鸭拉的。它鸭子会飞呀！这鸭子会飞呢。普通的那种鸭子好像不会飞呀，这个估计是野生的，所以它会飞，我猜啊。然后我们看下这个风车，看看这个风车也好漂亮啊，这还没有荷兰的国旗呢。这个进去参观的话，应该是要收费的，我们也就在外面拍拍照。其实在外面拍拍照就已经很不错了，很漂亮了。看看，看看这个风车怎么样？不错吧？主要是再加上这面国旗，感觉就不一样了。以这个为背景拍照，真的很棒。这里面是要收费的，进不去，我们就在外面看看。这个风车转动是通过这个齿轮来弄它转动。这个就是小模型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那个风车的模型。
哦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抓鱼的那个篓子吧？是不是？抓鱼就用这个。哇，那里是天鹅啊，是白色的，是不是？好像是天鹅啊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这里还有羊呢，咩咩咩，咩啊！这羊拉的珍珠奶茶，你们需要珍珠奶茶吗？这里还有座椅呢，可以随便坐。嘿，这环境太舒服了啊！真的好想在这里小住一段时间呢。哦，我们去看天鹅。哦，哎，你看看这里还有一艘这样的船呢。哦，你们也可以坐这种小船哦，坐这种小船。那里不仅有天鹅啊，还有奶牛呢。你看，看这里有天鹅，然后那边是奶牛。啊，好棒啊！然后看一下这里，这么多风车，太漂亮了。你看看远处的那个村庄，看看是不是也很漂亮？然后这天鹅它是一对哦，应该是夫妻。这里也有一个这种篓子呢，它怎么不放在下面呢？放在上面什么意思啊？难道这个鱼会自动跳进去啊？他们坐这种小船。Hello， 它这边的旅游项目开发的也真的非常的人性化。首先，它这个整个地方呢是完全免门票的，任何人都可以过来。然后呢，你来了之后呢，如果想要参观博物馆的，购买博物馆的门票；想要坐这种小船的，可以买这种船票。哦，这个非常好呀，完全是看你自主决定。而且，如果你们想骑行的话，还可以在这里租车。这个真的非常非常好，它这个不是靠卖门票来赚这个钱的，这一点我觉得很好，真的很好。那你看看别人的游船，这个是一个旅行团哦，他们整个旅行团包了一艘船，看一下，你看看，真的非常好。是不是想坐船的话，你们也可以这样。这几个排列的风车，漂亮吧？是沿着这个河的方向一路排下去的，真的很漂亮。这条路呢，还可以一直骑行到那边去，就是最后的那个风车的那个地方。但是这里呢，就有点远了，我就不去那边了。我看一下，太远了，太远了。你看看，要往那边走，走到那么远去，放大看一下，是不是太远了？我就不走过去了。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自己慢慢走。我现在呢，就准备回去了。这个整个小孩堤防，我觉得还是相当不错的，非常值得来。如果你只是来这个小孩堤防的话呀，你可以不用买日票，你单独买一张票就可以了。但是如果你要去海牙的话，那就一定要买一张日票，这样的话非常的划算。人家回去的时候呢，就在那个刚刚下船的那个地方等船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等船可能等的时间会比较长，但是没关系，也可以坐车，因为这里不仅有船，还有公交车。那我等一下看一下，看哪个就是时间方便，我就坐哪个。行，今天这期视频呢也就给大家分享到这了，咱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